他来了，他来了，他接到稿子就来了。大家好，我是祥子。据北京媒体报道，北控李根与白富美娇妻结婚不久就已经离婚，如今彻底撕破脸，为了争夺财产甚至要打官司。近日，据北京知名记者宋翔报道，北控悍将李根两年前就已经与白富美娇妻离婚，如今两人因为经济利益彻底撕破脸，李根近期甚至很有可能采取法律措施。据媒体统计，李根职业生涯薪水已经达到上亿人民币，但是白富美前妻没为他生下儿女。据报道，李根与前妻王兴阳于2015年恋爱，2016年就领证结婚，2017年在河南焦作和北京举办了二场豪华婚礼，当时在整个 CBA 引起巨大轰动。当时新疆的队友西热丽江等人和北京老队友翟小川以及秦晓雯等管理层都到场，婚礼的豪华程度在整个 CBA 都引起巨大轰动。昨天北京记者宋翔突然爆料，北控核心李根结婚不到两年就已经离婚，如今夫妻二人已经分开近两年。而对于这个说法，当事人李根今天也在社交媒体上承认属实，自己已经离婚二年，但大部分财产包括婚前财产都还掌握在前妻手中，而且多次商讨索要无果后，他已经准备启动法律程序来维护自己的权益。王兴阳与李根相恋时，李根已经是 CBA 顶级球星，帮助北京首钢连续拿下总冠军，结婚时他则加入了新疆。据知情粉丝爆料，当时他工资加奖金加代言等费用年收入已经超过千万，但在他前妻王兴阳家面前则显得微不足道，因为对方是北京实力不足的富豪家庭，他被认为是逆袭迎娶白富美。然而让人没想到的是，仅一年多两人就闹翻，而且他自己的钱大部分还被女方拿去了，因此很多球迷都感叹，普通人娶顶级豪门富二代还是要谨慎，不然真的驾驭不了，到时候难堪的是自己。而且这样的例子真的不少，当初李根和王兴阳的大婚得到了很多球迷的祝福，大家都以为这是天造地设的一对。据说王兴阳家境殷实，是北京一位富二代，而李根当时在 CBA 是如日中天，年薪不菲，李根的年薪在当时据说也只是仅仅次于易建联的2000万年薪而已。后来李根离开新疆来到上海，又是一份大合同。根据此推断，李根虽然是白手起家，但是经过自己的努力，家底已经是相当的丰厚。目前李根的个人微博中有关结婚的信息已经删除，现年33岁的李根可以说是屋漏偏逢连阴雨，李根可以说是已经到了职业生涯的末端，而其最近两个赛季的表现来看，估计离退役也不会很远了。而一旦退役，收入自然是天差地别，而那个曾经认为是天造地设的一对，大家都以为执子之手与子偕老，而今也最终会走向法庭，也许正在印证着中国的一句老话，只可同富贵不能共患难，很多爱情也是如此。 And 他走了，他走了，右下角点个赞再走啊老板。